今天，today, 开始讲维摩诘经。We're actually going to begin the teaching of Vimalakirti Sutra. 这个维摩诘经呢，前面讲了一堂课。We already had one class. 然后这个礼拜当中，明天还要讲维摩诘经。And within this week, tomorrow we're also going to have the class on Vimalakirti Sutra. 消记是吧？On Wednesday, the class is the classics on filial piety. And Thursday, Friday, the class is ornaments of Mahayana Sutra. 讲维摩诘经 There's no class on Saturday. 前面做了一些准备是吧 So we prepared. 那么今年I prepared for the teaching of Vimalakirti Sutra since last year. During this class, this course, rather, lots of people felt curious and wanted to join the class at the beginning. As I stated last class, I said that listening to the Dharma class is not like watching a movie or go to theater or see a drama or anything, where you feel thrilled about the different stories that's going on in the drama.一些疏忽吧。Listening to the sutra is different because you don't get the result right away. 大德们的历史也好，好多修行人的这种生平事迹啊，就看出来他们把这个文思修行呢当做自己的生活当中的最重要的一环。They view the dharma as the priority of their life. 所以我们现在可能有些人刚刚这个对佛法有信心。I think lots of beginners are here where they only started to have faith on the Dharma. And there are people who are in this class, they're just simply interested in this sutra because they've heard of the name of this sutra. In order to actually taste the wonderful fragrance and taste of the Dharma, you have to persevere, you have to persist in listening. It takes a long time. One or two classes doesn't bring great results right away. Therefore,I think this time teaching the Vimalakirti Sutra is really important to myself and to audience over here. I think most of you, the majority of you, do attach importance to listening to this course. I call for a very stable mentality, attitude to listen to this sutra.To start well and end well, as I said before, don't give up halfway through. So at the beginning, I've already taught on why you shouldn't give up halfway, why you should persevere, which are really words of words from my heart.Usually, in any classes, any Dharma classes, we start teaching any Dharma classes, we start
start by teaching the philosophy of starting well and end well. Don't give up halfway through. Because if you persevere all the way through, this is good for your mind stream. This is good for you for lifetimes.这样的话本身我们的态度就并不是特别的 class, 正确的 only because you're curious, 就是那么所得到的结果呢是也经常发育因此呢、首先要跟大家讲一讲就是这几天的话呢你们、作为旁听式的听也可以的凡是再过了两三堂课之后的话呢基本上我们的听众呢就是也稳定下来了稳定下来了以后呢我们也But after, I think, three, four classes, it's the best that you actually make up your mind. And that's when I'm going to give really pithy instructions. Because at the beginning, it's just the opening of the sutra. There's lots of characters coming in, so to speak. Or just like...How you would write a thesis or an essay where you would start by introducing the place, the time. So it's the same for this sutra, it opens with the five perfections. And then later on, in the later part of the sutra,It actually teaches more profound pith instructions of how to transform afflictions. So for those of you, I hope you're prepared in your mind. I'm saying this because this is a free time. We're in the time of internet.所以最好是给每个人呢留下一个自由的空间的话呢，那么就是每个人就是更加自由。就是我个人的话呢也没有什么主张啊，你们就是很多人这个听啊，或者是说先有的这些一个都不推啊，就是没有这样的，这一定也是所以做不到的。我也。Have all the students that's listening to this Dharma right now for every single one to persevere all the way until the end. I know that's not practical to expect that no one would quit this course halfway through, but I think it's extremely important to be upfront about my requirement and to be upfront about.Why you should persevere. The second thing I would like to say is that the chantings are extremely important, the ones that's before class and after class. The one that's before class, the eight auspiciousness, that chanting is very important, and it could bring the auspiciousness to make all your worldly and mundane work and life togetherAfter the eight auspiciousness, chanting, there's chanting of offering to Buddhas and Bodhisattvas, to offer the jewels, offer the music, offer everything nice to them. And this chanting is important because it helps you to accumulate merit. And then it's the seven branch practice chanting. After that, it is the vows for lay practitioners and bodhisattva practitioners and bodhisattva vows. Every day, it is important to take those vows every day, to refresh those vows every day. Then it is the wonder, the great magnetizing clouds.
of blessings. This is really important chanting. Last year we called for everyone to chant 10,000 times of wonders. As I said, that I go into give one little red bead to everyone who finished chanting 10,000 times of wonders within 1 year. And this little bead is blessed by all the sanghas over here during the Dharma assembly a little while ago. In fact, I intended to keep it in my room to give it blessings and chant as well, but I was a bit too busy. So, if you do believe in blessings and merit that actually do exist in this world, then this is quite precious little gift. For those of you who didn't really know about it or didn't join this, that's okay. Maybe you can wait for next year. Back in 2002, I was translating the extensive vow of the Buddha. So I had the thought back then that wouldn't it be nice if we can practice, if we can chant and pray and supplicate to the Buddha every day? So there's also the Shakyamuni Buddha chanting and supplication in the chanting as well. On top of that, there's supplication for Padmasambhava, and there's protector chants and guru yoga chants. So it is quite, you can say, an extensive collection of chanting. So it takes about half an hour to finish. 好多都是放在那个可前可后，就是这样的话呢，就是大多数的时间都可以完成，就是自己有这种感觉啊，就是。As I explained, that lots of the chantings are condensed within this half an hour. 可后的普贤行愿品，前一段时间也讲过，大家有时间的话，那就是尽量的。Is quite important as well as the chanting at the end of the class, where we chant King of Aspiration, Samadabhadra. If you are a genuine practitioner, you are not that tied up by your housework, chores, and business, and work, then I call that you should participate into this chanting. Not in the way that you feel so guilty that you constantly blame yourself. I don't think that's necessary to blame yourself. But in a way that you should try your best so that you know if you were to die tomorrow, you wouldn't have any regrets. Before I was ordained, I was really diligent, but after ordained, I probably wasn't that diligent as I used to be. But still, it wasn't too bad. It is important to confess, it is important to repent, but don't burden yourself with guilt. Because that's not so necessary. That only burdens your mind instead of helping you. It's important to confess, practice repentance, but try to correct your actions instead of burdening yourself. Some of you, including some of our Western audience, may feel that you probably chant too much. This is too much chanting. That takes half an hour and then over 10 minutes at the end. But I think for those of genuine practitioners who actually prioritize your practices, especially for those ones who have faith to chant and to practice to the Vajra speech of the masters, I think spending less than half
less than 1 hour, just a little bit over half an hour on chanting. It's not much for those of you who prioritize Dharma. And it accumulates, it helps you to accumulate good karma and merits. Ponsa Rinpoche really emphasized on the importance of chanting. But 这样的话呢，好像是我每次都特别客气，就是最好的这个念诵都已经这个有时候心不在焉，就是我看到那个接待的人当中，就是有些人很痛苦啊，有些人各种各样的情绪的时候呢，这个课里面的念诵都经常断了，就是这样。就后来的话呢，就是就提前了，就是提前了。但 sometimes I get distracted by the people's expressions. Some of them they really painful. 是很重要的，就是所以尽量的这个之前就该做的有些事情就做完。是这样的 strong suffering, and then I get distracted. 这是念诵方面的。还有一件事情呢，我们这个学员这边的大多数的这个四通道友呢，就是都好好的，就是因为课前课后念诵的时候呢，我们这个拉着专经论啊，就是拉着专经论，就是观音菩萨的观音信徒的这个专经论，我的专经论。Lots of people overhearing the audience, they're doing really well because they're holding.课前课后的时候呢，就是用这个专辑呢，但是你们可能视频上都没有看到，就是你们看到我的时候，我的专辑人都已经这个下班了。On the video, you probably don't really see it. Lots of times when it actually, when the video actually shows it, because video doesn't show it, so most of the times it's already retired when I actually use it. So you probably don't see it on the screen. 这个专经论是中间是这个大解脱经，就是然后上面是观音信徒，就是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很那个很有价值的一个上市的这个，他以前在文革期间都是一直用的一个专经论，后来我想尽办法就是得到这个呢，一直用着吧，就是一直用。所以我们这个真理的道用呢，虽然我这么大的这个专经论呢好像没有，我是为了很多人看得到，就是要那个实现一个什么呢？就是就很多人眼睛不太好的话，我拿一个小小的专经论，I have to use a large one because lots of people can't see me from the back of the shrine hall.就这里呢，就是凡是在这里上课的人，大家课前课后都看得到的。就是，那么我对学会也是要求那个课前课后呢，希望大家拉着专经论。但是呢，好像很多人呢没有啊。就是结果我到一些城市里面的时候呢，他们这个已经学习已经接近十年了，但是专经论还不会用的，就是这样。However, whenever I travel around to different cities, I see people who's already studied the Dharma for over 10 years. They don't even know how to use the prayer wheels. It goes over here and there. They're not quite familiar with this instrument, so to speak. 就是我看西方的有些人呢，就是也是特别喜欢那个。用以前的那个有些上师的话，那就是也特别喜欢，就是要求他的这个新人的弟子呢，都用这个专经论，就是现在特别在我去过的一些道场的话，那就是他们所有的这个老师啊、上师啊、弟子啊，就全部都是在课间课后都是用，平时自己也用，但有些地方呢，就是可能没有习惯，有些呢，就是还不知道就为什么这个转呢，就是这样转的话有点晕，就它的这个作用啊。这些不是特别清楚，但是我希望，我们可能以前也是讲过，就是也有一些英文的翻译，韩文的也比较多，确实是这个专经论的这种功德呢，不可思议。经典当中也有，论典当中也有，曲谱里面也有，还有前辈的大德们也是有，包括我们上师如意宝接近圆寂的时候呢，他的几个希望当中都有，好像在布利当中都是有吧，His students to use or encourage his students to use prayer wheels. 不忘，不忘还是不离。In one of the books, actually, 不忘是吧 ？It is included. 那个就是希望呢， one of 我们以后那个课前课后啊，就是大家用这个专经论啊，就是这个是今天的一个要求，就是大家。实际上要做一些事情啊，这样的话对你们的自己的自身的从实践的方面讲呢，可能就是确实是有很多的这种暂时不习惯，但对你非常有用的啊，尤其是一个虔诚佛教徒呢，
habitual perspective, you're probably not really used to it. You don't understand why. But it actually helps you to generate bodhicitta. It helps you to develop faith in the three jewels, including at time of death, if you have prayer wheels beside your pillow, then it is really good to take you to liberation. At least you won't fall into the three lower realms. I see some of the new practitioners or some tourists, they probably don't know the reason of it. I see maybe about 0.1% of our regular practitioners that attend teachings here don't really use the prayer wheels over here. I think if you're only tourists or if you're new, it's understandable, but if you've been here for a while, you see everyone sitting at the front at the side of you are all the way around, you're all using prayer wheels, but you're not doing it, then don't you feel kind of embarrassed yourself? So I really hope that you could rotate it. If you don't want to rotate this, that's okay as well. It's not a huge deal, so to speak. In the middle here, there's no such translation in Chinese. So if you do know Tibetan, all the way from that place to here, As I said last time, this is quite an important sutra. Very important because there are many reasons. And I will introduce the importance of it and why it's important later on as well. So let's start by the content. The title is the Vimalakirti Nirdasa Sutra. Vimalakirti is the name of a lay practitioner. This is a sutra of some of the teachings that he
give or some of the things that he said.在座的各位大家都应该是清楚的 As many of you know, 一般的这个经的名称呢就是都有不同的一些案例方法啊就是案例的方法都比较多的 usually belong to several categories, 比如说有些呢就是依靠这个地面而案例的就是像南切经就南切经的话呢南切是这个现在也是南切国就是是一个地方就是依靠这个地方而安立的就是这样也有还有一些经典的话呢是以事件而安立的比如说这个佛子相会经佛子相会经的话呢佛陀称佛之后跟那个金梵王这个相会相会的时候呢就是当时那个就是做的那个经典呢That's when Buddha and his father gathered together in the sutra that's taught at that time or description of that. Another one category is by the author or the person who requested for the sutra or the teaching, such as the sutra requested by Naga. It is a sutra where it includes the conversation. 比如说《释迪经》，就是《释迪经》的话呢，就是因为它这里面已经讲了这个十大菩萨、十地菩萨的这个所有的Another type of sutra where it talks about different merits or different types of bodhisattvas' realizations, such as the Ten Chakras of Shitigarbha Sutra, like Boro Shivan Song, Boro Ba Qian Song.这些的话呢就是And then there's a category that's named by the numbers of stanzas that's included in the sutra. Such as 100 stanza sutra and so on. 就是金刚经啊就莲花莲花经也可以说 And one more category is based on the type of sutra, especially by the metaphor, for example, Vajra sutra and Lotus sutra. 对父母波罗舍颂，波罗舍颂也不安宁，可以吧？那还有这个坐坐而安宁的，就是像我们这个微末寂静的话，那里面的很多内容呢，就是微末寂静就是坐的，就是坐坐而安宁的，就是包括这个我们讲的心境的话呢，也是通过佛陀的下册，就是当时观世音菩萨呢，就是。讲到这个无明皆空的道理，就是诸如此类的啊，就这样的这种经典。所以在这么多的不同的案例当中的话，那就是咱们整理这个《维摩诘经素作经》呢，实际上是指它是一个，应该说是The Vimalakirti Sutra 就是belong to the author's category. 然后这个《维摩诘》呢，我们一般的这个。Why is it flickering? Okay, I'll leave it alone. It kept on flickering like that.那有点那个，现在不动。Okay, now it's not moving. 动的太厉害。It was flickering too much earlier. Now it's okay. 没问题，算了。Now it's gone. It's okay if it's gone.好吧 All right. 所以就我们在这里啊就跟大家讲一下就是这个文文基居士呢就是在这里是以这个 The lay practitioner of Vimalakirti
出现的，还有有些经典当中的话呢，就是他是应该不复再来啊，就叫那个金素如来，就是金素如来。He was actually the Buddha 金素。还有我们这个维摩诘经的《横面仪品》当中的话呢，就是也是叫这个无动如来。Recorded him as bodhisattvas or buddhas from different Buddha lands. And later on, in a later chapter, it actually says that he is a Buddha of, he's already a Buddha, and his name is immovable. Some of the sutras said that he was already a Buddha. Some say that he was a Buddha a long time ago, and some say that he was a bodhisattva, and some say that he's on the way of becoming a Buddha. We don't have to have one answer.结束这些菩萨和佛的时候呢，有可能超越我们的一些思维方式来介绍，就是这个是很重要的。本身是宗教的有些道理的话呢，实际上是也是不可思议。为什么真理讲呢？就是不可思议解脱性的话，它里面的有些内容呢，的确是我们的这个具有二取分别念。Who the Buddhas and Bodhisattvas are beyond our mind, are difficult for our conceptual mind, are difficult to come down to one definite answer, definitive answer.这个经论的道理就是了如指掌是有一定的困难。因此我们这里这个维摩诘句式呢，就是它也有这样的这种这个说法，就是还有一部经典就是《大寂静》啊，就是《大寂静》里面呢也说是就我们从我们这里的这个东方吧，就是往东方有很多刹土以外的地方呢，有一个佛陀就是一直经常这个转发轮。那么那个地方呢，就是有一个叫做日弥菩萨，他经常看到呢，就是很多佛菩萨都是往那个西方去。有一次他现象上是好奇心的问一个如来，就是说是我们这里的很多佛菩萨就是跑到这个西方去，就是这是什么原因呢？然后这个佛陀呢，就是就告诉他，就是说是在这个西方啊，就是有一个地方呢，就是叫做娑婆世界。娑婆世界呢，有释迦牟尼佛在这个转法轮，所以我们这里的很多菩萨呢，要到哪里去啊？就是呢，到哪里去就是听说这个佛法的。那么我这次呢也给你一个遍陀罗尼咒啊，就是陀罗尼咒。那么你呢，就拉着这个陀罗尼咒啊，就是可以到这个娑婆世界的众生就是借愿，就是帮助他们。那么这个时候那个日弥菩萨呢，他说我不去啊，就是觉得在那个娑婆世界很脏，娑婆世界很乱，污浊恶世的地方，我不太愿意去。那么这个时候佛陀呢，就是告诉他，就是听说是据说。或者说是好像是在那个娑婆世界当中有一个叫做是维摩诘居士啊，维摩诘居士说是跟你的这个身体无二无别，是你的化身啊，你怎么是不这样啊？当时呢，就是那个人菩萨呢，就是他就默许啊，就是他已经基本上就承认我跟这个他的这个是个化身呢，就是无二无别的。后来呢，这位佛陀也是对他给了这个陀罗尼的咒语啊，就是有一些这个佛法，就是然后呢，就让他到那个娑婆世界去。所以这个经典的话呢，也就说明的是比较特殊的吧，就是说的比较特殊的，我们就是可能也难以想象的，但实际上呢，就是也确实也是可以的，就是像那个宗喀巴大师的话呢，就是他的有些传记当中，有些他的专化身在那个五台山，就是有些这个他的真正的这个化身呢，就是在这个独坐天里的，还有呢，就是在其他地方，就是实现转法轮也有这样的传记当中。因此，诸佛菩萨呢，就是他可以一变成多，多变成一啊。就是我们应该有这个思维的方式呢，就是思维的比较就很有可能性，就是
我们有些人不一定就完全相信啊，就这是会不会可能不可能就是这样想，但是你就不要完全否定，就是很有可能性，因为我的这种思想呢就是比较狭窄的，我现在对那个现在这个宇宙世界当中的就是大的这个银河系的所有的这些世界呢，我还是一无所知的，微小的这个一些细微的东西的话呢，我也一无所知，甚至我自己我都有时候这样想，有时候我自己觉得我很有智慧，有时候我自己觉得哎呀，我有什么智慧啊，你看我自己的这个身体啊，就你看我自己的这个身体的话呢，就是实际上是我这里面的这个里里外外的所有的这种结构的话呢，我自己让我自己来好好的说一下的话，我现在比别人也说不清楚里面的各种，包括就是生病的是什么原因啊，就这个是肯定没有医生没办法的，但是我这个身体的更早的让我自己来讲啊，就我来到这个世界跟这个身体一起的，要离开这个世界之前我一直是这个，但是我确实是要完全说的话那都很困难，那更何况说我对这个世界啊，诸佛菩萨的不可思议的现象，包括现在的很多的这种科学界的各种各样的一些知识的话，那就是我们完全用自己的智慧来断定的话呢，我绝对不是那么容易的，我们有些学者啊，大学老师啊，就是这些认为哇，自己是非常这个有智慧的，什么都懂，就是就一直心里面就是有一种这个傲慢的这种心态，就是这种人就是一方面就是非常好，就是有自信，就是很好的，就是有过慢，就是过慢啊，就是很好的。但是另一方面的话呢，我们也不能就是傲慢，凭自己的分辨力什么都不相信，就是像维摩诘经里面讲的一些不可思议的这些道理的话呢，我们就是不要过早的去那个去附人，就是如果你要附人的话呢，你一定要有一个确凿的这个依据和证据，否则的话呢，我们就是往往就是凭自己的这种怀疑，就是凭自己的一些物质来就是断定一些结论的话呢，就像这个萨斯比亚所说的那样，就是最后的话呢，可能我用自己的生命或者是用最大的这种代价呢，就是就开始补上自己曾经所犯过的这个罪啊，就是所以呢啊，这是不太合理的。因此我在这里讲，就是我们今天讲讲的这个维摩诘居士呢，就是也是个非常不可思议的、非常特殊的、比较一种很就比较特殊的人物吧，就是可以怎么讲，就是他的这种视线呢也是这样的。那么他所说的境，就是这个境呢，就是我们这里面讲的是维摩诘所说境，就是有些里面讲这个无垢澄净啊，就是在藏文和梵文还有那个英文当中，大多数里面也有这个无垢澄净的，也有维摩诘居士，包括日文当中的话呢，都是讲的是这个维摩诘居士啊。就维摩诘，它那个它音译的话呢，就是维摩诘，然后它的意义呢，就是无有垢染，无垢澄净。The sound of his name is Vimalakirti, but the meaning of his name means the one whose name, 芝麻没把长病毒，就芝麻没把是无垢的意思嘛？扎巴就是扎巴的话，那么就是什么？就是我们这个名声啊，就是陈阳，就是陈湛的意思。And Kirti means the name. 素素净，就是他那个素素净的话呢，当地就藏文里面就是这个就比较就完全可以对应。那么这是这个经典的名称，就是跟大家讲啊。那么这次我跟大家讲维摩诘经呢，不是很赶，就是如果你们特别赶呢，特别着急的话呢，可能提前离开，不然的话呢，我可能慢慢的讲，一天能讲多少就是讲多少。以前那个什么智者大师妙法莲华经的妙祖的是讲了这个六个月还是多少，是吧？三个月。三个月，但我们这个维摩诘经的维摩诘呢，就是要三个月，可能你们都跑了，就是没办法了，所以我也讲不了那么多。不过呢，就是我们有时候就是慢慢的，就是能讲多少就讲多少吧。So some of you who are really in a rush, 这个维摩诘经当中的一天讲的四个偈颂的话呢，就是也是
很好的，我自己是But this time I'm really going to teach extensively. I'll take my time. Even if each class I can only teach four stanzas, I'll be very happy and content. 工作人员吧，就是也真的也需要有很多的这个工作人员，也特别感谢。同时呢，也很感谢我们有这么多的听众啊，就是大家就是利用自己最珍贵的时间呢，就是开始这个继续学习，这是很好的机会。更重要的呢。Very grateful to all the audience who are listening to this teaching. 真的非常难以就是获得的一个功德吧啊，就是学习大乘佛教的功德呢，的确是非常这个不可思议的。就像《报基经》当中也是讲过的，如果有一些人是以七宝来这个供养这个十方刹土的德无菩萨，那么他的功德呢，就当然是非常大的。那么啊，这个这种功德呢，远远不能比什么呢？就是听闻这个大乘佛法的四句以上的寄送的功德，就是那么这个是曾经我好像也是在用过，因此。Incredible. 我们这次呢，就是每天都是讲四句以上的这个经文的话呢，就是我是非常非常的这个满意，就是前面有发菩提心，后面有就包括我们自己相似的一些这个发愿啊、回向啊，就是这样的话呢，那人生就是获得是真的是有意义的啊，有价值的。就即使我听的不是很好的，而且我就比较以三乱性呢，就是以这个三乱性来听说的话，那就是这个功德呢，就也是非常大的，就是这个功德是不会这个耗尽的，啊，就是中间这个功德不会耗尽的。因此，我们这次呢，就是要讲到什么呢？就是讲到这个大乘经典的这个功德啊，就是大家呢也应该。接下来我们讲一下那个嘛，就是这个维摩基经的翻译啊，就是谁翻译的呢？是这个姚清三藏，这个鸠摩罗什啊，他翻译的。那么这个鸠摩罗什呢，大家都应该比较熟悉吧？啊，就比较熟悉。然后以前我们。像那个《妙华莲华经》的时候，也给做过简单的这个介绍，就是鸠摩罗什，他是什么样的呢？就是他是个，也是很了不起的翻译家啊！就是他是在寒川佛教当中呢，就是非常伟大的这个四大医师之一啊，就是一个是鸠摩罗什，还有呢就是真谛法师。还有呢，就是不空啊，就是不空。还有呢，就是叫这个玄奘啊，就是这四位这个大师的话呢，就是汉地这个四大医师。当然有些也有什么这个其他的有个别的一些这个医师，就是他们也很了不起，功德很大。那么鸠摩罗什，实际上是他是什么样的呢？就是他的父亲就是鸠摩罗什是吧？就是他是一个印度的很有威望的这个宰相，后来他出了家以后，他就相貌端严，就非常有智慧的一个人。然后他到了他就后来就实现这个出家，就出家之后呢，就是就应有释放，就是结果呢，就是到了这个现在的新疆，就丘兹国那边。然后丘兹国那边呢，就是当时的这个国王的这个妹妹啊，就是然后就看上了他，就是然后他通过各种方法来，就是让他这个。以及换术，就是然后就变成在家，然后一起生活呢，就是当鸠摩罗什这个怀孕之后，就是他母亲呢，好像跟这个以往完全不同，就像以前这个阿难和这个佛陀的这个母亲一样的，就他就精通了很多语言呐，然后生气，相续当中就是生气了这个前所未有的慈悲心啊，就自己的这个性格呢，就是变得这个如何善良啊等等，就是有很多的这种功德。后来鸠摩罗什降生之后呢，就是他从小都是具足了智者的这个各种相，就包括就是贪嗔。国王从小具生就是有慈悲菩提心，还有呢，
After the birth of Kumarajiva, many people noticed the extraordinary wisdom that he exhibited at a very young age. At the age of seven of Kumarajiva's mother actually had a strong sense of renunciation, and she really wanted to get ordained and become a nun. And Kumarayana, the father of Kumarajiva, of course felt that, why are you getting ordained after convincing me to do robe? 但是呢，就是他，那个鸠摩罗什他母亲呢，就一直不敢啊，就如果你不让我出家的话，我也绝食。他不是光是瘦瘦的，实际上他好像有些有些信徒里面说的是七天七夜吧，就是一直这个绝食，真正绝食，就是如果有人这个。 And she was on a hunger strike for seven days and seven nights. So maybe hunger strike is a good way to go if you do want to get ordained. So whenever your parents and relatives want to stop you from getting ordained, then you could go on hunger strike. Of course, at a place where they can see you are on a hunger strike. That's just a joke. Don't do that. This is probably too cruel for people who actually care about you. It is the best to have a rather mild attitude to discuss about ordination. Okay, back to the story. After 7 days of hunger strike, Kumarayana had to agree. 那个是个鸠摩罗什孩子很小，就是他也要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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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要
happened to Kumar? 然后他母亲、actually do want to know what happened to him afterwards. 然后就去云游，然后 so the mother brought along Kashmir, 就是现在的Kashmir to Kashmir area.就是拜了很多的这个大乘和小乘的一些上就善知识啊，就学了很多的这个法，就是这个鸠摩罗什从小都非常聪明，而且他精通这个汉语，精通印度语言，就是可能他母亲也许是个汉族人吧，就是不知道就是新疆人还是汉族人，维吾尔族不是特别清楚的，凡是个他是个混血儿。He speaks Chinese and.然后就他在印度的时候呢，好像他母亲呢已经得了散过了，就是就没有回来了。I have no idea where his mother came from. Maybe from Uyghur area. 他也本来想带到那里，但他母亲他用他的这个特殊的智慧来观察。他说，如果你回到中国的话，那你对佛法弘扬呢，就有非常大的这个作用，就是就贡献非常大。但是呢，你自己的这个生命呢，你的生活很多的坎坷，就是对你来讲是对你个人而言呢，就是也是一个很大的损失。当时鸠摩罗什说，我这个只要能弘扬佛法，就是对利益有很多的这些亲身。So what would you like to do? And that's when Kumarajiva said that I'd like to go to China and preach the Dharma. It doesn't matter how much obstacles I may encounter. I'd rather go across the ocean of fire to a further spreading of Mahayana Buddhism.这些呢非常重视啊，就是包括后来就是唐僧那个时候也是大家都记住，然后把他当做一个过报，就是因为他精通很多很多的那种先民的这个技能，其实他翻译的呢就是好像百分之就很少很少的，他翻译的很少，他的智慧都非常超群的，就是这样的人，就是因为当时的这个历史的原因，当时的各种情况吧，就是这个原因呢，就是其实没有用的。当时他到了这个丘处。
修持过的时候呢、when Kumarajiva arrived, 把这个kingdom 过奖呢，就是把它当做一个，就是像这国宝一样的，就是开始赠。然后因为那个邀请这个国家的呢，就是这个好像国王，就是他就让这个有一些宰相，就是有一个大臣，就是叫做是绿光还是什么，就是让他带领就七万个兵，就是然后到那个丘兹国那里去抢就摩罗斯，然后。Different country.现在韩里的有些人就是 to the kingdom of Kucha to actually conquer Kucha, 然后那个他就好像那个枪会来的路上嘛，就是把那个当时跟丘兹国大仗 大败了，丘兹国已经大败了，大败以后他就枪会来的路上的话呢，好像那个国王呢就是就被其他人已经暗杀了，就是新要的，然后暗杀了以后的话呢，就是那个女广呢就是那个人呢不太好，就是把这个鸠摩罗什一直在路上这个控制着啊，就一直控制着。然后这个时候呢，就是刚才暗杀的这个人就是在位，然后后来这个人死了，就是他的儿子呢，就是好像要姓，就是现在鸠摩罗什当时他过去的就是这个人。那么这个人当位以后的话呢，就是从这个女光树立，就是然后鸠摩罗什就是才会到了就是这个邀请的国家。那么这个时候中间呢，就是好像18年还是什么，就是一直呢就是没有，就是他没有做任何的这个事情，就是很可惜。当时我们文革期间的话，很多高僧大德也是中间都是没有能做成任何的这个事情，就是就很可惜的。然后当他那个尼凯就是那个女光的这个受力的时候呢，就是鸠摩罗什做事的这个好像58岁啊，后来在真正就是到了这个到了什么，就是到了西安那个地方吧，就是然后长安啊，就是然后就开始建立这个遗迹啊，就是第一座就是这个遗迹，然后就开始翻译啊，就鸠摩罗什开始这个翻译。那么翻译的话，那就真正有11年的时间。后来71岁的时候呢，就实现愿景了。现在那个西安那个地方啊，就什么这个草堂寺还是什么，就是在那里也是有这个鸠摩罗什的这个入圣嘛。就是当时翻译的话呢，就是确实是他是非常非常这个了不起，而且现在汉传佛教当中特别重视的，比如说我们《金刚经》啊，就是《妙华莲华经》啊，《阿弥陀经》啊。包括这个中论啊、十二门论啊，还有拜论啊，很多的这个论点，比如说是有300多卷了、啊，就300多卷的，当时这个他翻译出来，而且他的一翻译的风格呢，就是也有点不同的，就是他就把佛经里面的就是很多比较丰富的这个语言呢，就是他以尖锐的方式来就是表达出来、意译出来，而且他的这个文字非常的优美。但有些人呢，就是也就产生一些。质疑，就是说是鸠摩罗什的这种翻译呢，好像跟附近的里面的原原本本的一些组织组织的没有译出来，就是所以呢，他翻译的不太好。就是当时有这样的一些争论，有了这样的争论的时候，当时他接近原籍的时候，他也说过，我如果翻译的这些是不准确的话，那就是那么就是我这个原籍之后，他的遗体呢就是全部被这个火烧光。如果我的这个所翻译的这些佛经呢，就是是。有很多很多的经典，但的确是鸠摩罗什所翻译的这些这个经和论的话，那就是应该说后人啊就是非常重视的，非常重视的。像我们这个维摩诘经的话，藏文当中也有，英文当中也有，日文和还有我们那天就是跟大家介绍的，包括这个法文啊、蒙古文啊，就是很多文里面都有。但是呢，鸠摩罗什翻译的这部韩文呢，应该说是在所有的这些不同的文字当中，是人们就是对这个重视的。而且鸠摩罗什呢，他是在韩传佛教当中呢，后来。
都称为什么呢？就是包括这个什么净土宗啊、禅宗啊，啊，还有这个华严宗啊、啊天台宗啊，就是八大宗派的，就是所有的这些这个传承住持们呢，就是把这个鸠摩罗什的所翻译的这些经论呢，就是作为他们的最根本的这个修学的经论啊，就是修学的经论。因此呢，有些学者呢，就是也这样认为的，就是这个鸠摩罗什呢，他最早的这个时候所翻译的《莲花莲花经》和《维摩诘经》呢，实际上是给这个禅宗啊，尤其是给禅宗呢，就是打下了特别坚实的这个基础啊。就后来这个达摩祖师来这个来中国的时候呢，实际上是在这个之前啊，就是因为鸠摩罗什的这个《金刚经》。还有啊，这个《莲花莲花经》和《维摩诘经》，就是这几个经典的话呢，实际上让很多的这种这个佛教徒呢，就是完全能接受。那么达摩祖师来弘扬的话呢，就是其实这种禅宗的法门，或者说这种空性不二的法门呢，对他们来讲呢，就是非常容易这个接受的。就因此，禅宗为什么是到这个目前为止那么的这个兴盛呢？实际上跟那个鸠摩罗什的这种加持啊。就是他的加持也好，他的发愿也好，或者说是他所翻译的这种这个特殊的这种力量吧，啊，就是有着密切的这种关系。就是我们后人也是这样想，就是我也好像那个汉传佛教里面的有些这个经论要讲的话，那就是绝对是鸠摩罗什呢，虽然跟藏文诸子诸句比的时候呢，确实是跟这个宣藏的这个好一点，因为藏文一个一个翻开的时候，就是宣藏的是基本上是一个字都不差，就是就很容易对的。但是呢，好像读起来的时候也是特别顺，然后就自然而然就好像。就我们以前讲过的这个，比如说《金刚经》的版本呢，就用了这个鸠摩罗什的。然后，就是我们这个包括《莲花莲花经》啊，就是其他有很多很多的，但是呢，我们还是用着这个他的词，有这个特殊的加持你啊。就是希望我们在座的各位呢，以后在弘扬的过程当中也好，以后呢，就是自己在学习的话，那就是鸠摩罗什确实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圣者吧。就是他对这个个人的这种。发愿的因此，就是发愿做这个加持或者因此的这种方法呢，跟其他的罗扎瓦意识呢，就是有点不同啊。就是我觉得有点不同。像我们藏传佛教当中的话呢，也有就是像这样的这个意识，有个别的就是特殊的有个别的意识，他们所翻译的呢，就是加持力是非常非常大的。所以翻译者的话呢，就是他还是有差别的。就是有些呢，虽然从文字上啊，就是从很多方面都是已经译出来了，但是他的这种发愿力或者说是他的加持力，如果字词的不是特别的这种读够的话呢，也许可能当他离开以后，或者说是他这个过世以后的话呢，就是他的所翻译出来的经论呢，不一定流传的就是那么的这个广泛，因此。我们今天呢，也是那个学习啊，就是鸠摩罗什的这个，这个翻译的这个，维摩诘经的话呢，就是也应该有一种欢喜心和有一种这个有一种特殊的信心吧，就是特殊的信心，就是来接受啊。有些学者呢，就是说是我们藏传佛教当中有一个叫做是那个伽马拉希拉，就是伽马拉希拉，就是。他就是鸠摩罗什，就是也有这种说法，但是我觉得这种说法呢，就是应该是不太合理的，因为从这个时间方面对的时候呢，好像也这个对不应的。再加上这个伽马拉希拉讲莲花经论释嘛，莲花经论释的话呢，他是那个当时那个达摩祖师和他们之间呢，就是观点上是有很大的这种这个分歧吧，就是所以呢，可能跟这个鸠摩罗什这两。如果一个人的话，那好像在历史上是应该是说不过去的。就是我们应该从学术界的层面来讲呢，把这两位这个意识的话呢，就是用分开来理解啊，就是用分不是一个这个答的，可能这样就是不好一点。就是当然这个是有一些研究历史的人呢也好一点，不过我们今天这里呢。
好像这个研究历史的人不太多，我希望法师们呢就是还是要研究历史啊，就是就研究历史，还要这个看一些传记。对，就我们每次去那个西方的那些大学的时候，他们最高等的那些大学呢，就是都看一些那个这个藏传佛教的。我以前课堂上也提过一两次吧，就是真的不是碰巧的，其实他们还是对那个很多高等大的这个历史还是很重视的啊，就是历史啊、传记啊，就是他们对这些传记呢就是非常非常的这个重视。所以我们有时候一个作者啊，就是比如说今天我们要讲这个维摩诘经的话，那就是维摩诘经的这个译者呢，就是我们大家一定要就是清楚，就是从学术界层面是这个人是什么样的，然后从那个我们这个佛教的这个修行者的层面来，就是这个人是到底是什么样的。可能修行人呢，他主要讲一些他的这个修正啊，就是他的这个功德啊，就是最后这个离开的时候他留下了舍利啊，就是有没有啊，就是心性就是方面就讲的可能比较多一点。然后学术界的人呢，就是他对当时的这个社会就是起到什么样的作用，他是供养大概多少多少年和多少之间的降生的，然后他当时的这个这个社会背景也好，就是然后当时的这个这个人们之间的这种这个什么这个文化的关系是怎么样，就是就很多方面可能分析的这些问题。不管怎么样呢，我觉得是我们对那个学习啊，就是这个《一部论言》的话，那跟他有关的这些啊，就是达德也好，学者也好。Over here, 那么他们的这个身份呢，就是有全面的这个认识，这个很重要。那接下来开始真是要讲课了啊。That actual person. Okay, we're actually really going to start the teaching.维摩诘经，下面是第一个是护国品啊，就是护国品呢，就是主要讲心经过土经，就是就讲这个道理。那么如是我闻，以是佛在。毗耶尼阎罗素缘啊，就是一大比丘，大比丘中八千人聚，菩萨呢有三万二千人啊，就是众所周知。他这里就是说我这个如是我闻啊，就是如是我闻的话呢，就。我们这个佛经当中都有，为什么叫如是我问呢？啊，实际上是它这里面就是佛陀在《涅槃经》里面就是对阿难尊者说：“我圆寂之后呢，你们借记这个我的住所的这些经典呢，可以前面就是加上这个如是我问。”然后呢，就是讲这个时间和地点，然后到后面的时候呢，就是比如说这个这个人和非人啊，就是天人当当，就是如是赞叹当当，就是这些呢，就是可以加上就是这样的，这是一个开序的，就是这种啊次语啊。那么意思就是说呢，就是我是当时就是在佛陀面前是这样听到的啊，就这个看起来好像是这个意义很简单的，但实际上呢，这个很重要的。我们前一段时间也讲了，我说那个上师如意宝以前就是穿密法的时候就是这样穿的，我就只有这样穿，就是我跟密法班的一个别人也这样讲过，就是所以我们有时候呢，就是如是我问，就是我当时是在某个上师某个大德年前是怎么听的，所以我就原原本本的对别人讲的话呢，那么中间呢就是不会有很多的夹杂自己的这种分别念。啊，就是我们那个深照，就是他的他的什么，就是他的那个诸维摩诘经当中呢也讲了，就是如果他不是如是我问的话呢，实际上就是中间就是不知道就是这个人怎么讲的，就是他听到的不是很如实的话呢，可能会里面就是有各种就是不同的这个观点呐、啊，不同的这个政治啊，有不同的一些这个信息，意思是这样的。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古人就是听了以后呢，这个是不可靠的。所以呢，我们这个做记录也好，做讲解也好，这些呢就是最好是这个如是我问，就是里面呢，当然我们就是。就需要有一些这个增减，就是有个别的，包括在那个我们现在做的一些降记啊，就这些的话呢，就因为降的时候跟这个解数呢，就是有一定的这个差别，就降的时候比较开放，就是比较放松，就是而且要照顾当时的这个情面，就是当时的这个场面的这种状况的话呢，就是也需要的，就是所以有时候会可能啰嗦的，但是落到文字上的时候呢，稍微就是要这个严格，就是不严格的话呢，就是。因为
这个牛川岛牛川这个千古呢就到最后有些道理呢也不是 很好的所以我觉得我们这个佛经里面的这个如是我闻呢就是弟子与这个佛子间的一些这个会大的这种方式啊就问大的方式了好多都出现了包括这个儒家思想当中的像这个论语啊孝敬啊就很多的话呢实际上当时的这个什么字月然后下面就是谁谁谁说就这样的话呢也有一个就是因为当时的话呢好像也是可能在2400-500年的时候的话呢可能在汉地呢也没有这个习惯就是完全把这个文字这个记录下来就是没有这样的所以后面的有些弟子呢就是他们把这个真理就是包括这个孔子也好就是其他的一些这个教言呢就是真理出来了所以跟佛经呢也比较相同的就是如是我问的话呢当时这个佛陀是这么说的然后后来这个集戒者就是集戒的时候不管是阿难也好还有这个迦摄尊者也好还有这个优婆离也好他们呢就是接近三藏的时候呢就按照他的不忘不漏然后呢就是他就把这个拟成了这个文字就是这些拟成了文字因此呢就是他的这个准确性呢如是我问就是并不是是大概我听到的或者是因为那个时候呢就是比可能现在的这个录音机和有些这个音频还质量好就是我们现在的有些音频的话呢Nowadays we have 有时候呢就是就包括我的有些我有时候我的一些降级啊就是这样做的话那就是一方面我非常感谢就是就自己也辛辛苦苦的给大家讲的课呢就是有变成文字的话呢很好的有时候的话呢就是哦我没有做过都特别特别多的价的话呢我都不高兴的就是以前也现在的好像没有就是所以也是这个做的时候的话呢就是有时候是更重要的要动到了这个作者的这种意趣啊，如果作者的意趣就是没有动到的话，那就是也可能不是这个很合理的啊。就是当然，我们有些人做的时候呢，就是大家也应该就是赞叹和感谢，不然的话呢，就是有些人这个辛辛苦苦的做出来，然后我们下面呢就这样那样的，就是有些是可能自己嫉妒心，有些是以自己的智慧不足啊。但是旁观者的话呢，就是经常显得很容易的，让他自己做的话呢，就是有很多人的也没有时间啊、累啊、我的文化不够啊、视频不够啊等等等，就是有很多很多的这个理由。所以呢，就是像以前的一些大德、啊，他们的话呢，就是那么就是有些是已经。离开了这个人间之后呢，就是把这个文字弄出来了。有些的话呢，就是没有离开的时间呢，也有这样的。不管怎么样，现在我们的有些老师啊，有些辅导员呐、啊，有些堪布也好，就是如果他们就是这样的比较好的话呢，有个别的还是昵称文字的话呢，也是很好的。我觉得呢，就是也是这个很好的。当然，我们也不可能是像佛经一样，就是如是我闻这样来这个记着的。但是这也是应该是可以怎么讲吧，就是也是自己一种好心好意的一种这个奉献，就是然后很多的这种大德也好，就是他们就是当他们这个离开了，就是或者那个时候要收集很多很多的这个资料的话呢，也是有一定的困难。就包括我们现在上次卢玉宝那个当时在世的时候呢，当时比较严谨的，一般是不让这个这样的时候是很放松的，不让这个逆向文字。但现在上次离开以后的话呢，我们觉得是他的每一句都是很重要的，然后现在到处都找一些什么这个录音磁带啊，就是这个 VCD 啊、DVD 啊，就是各种各样的这个音频啊。就是前一段时间我们在西方那边卖到了一些，就也很开心的。就是现在要重新拟成文字的话，那就是有一定的困难。就是也上次已经拟成了文字相关的话，也没办法。但是这个也是个很好的。不管怎么样呢，就是它这里呢，就是说是如是我们就是下面所教导的这些内容呢，就是当时这个接近者完全就是听到的啊，就是听到的。所以呢，这是一个就是非常有意义的啊，就如是我们是这样的。然后呢，就是意识，就是它这里没有就是某一年、某一月、某一日。那么就意识就是大概一个表面上看到很笼统的，就是在一个时候就是阿难尊者就是说，反正一个时候不知道，我记得不是很清楚的，就是有一天或者是有意识可以这么说，或者呢就是说是这个意识呢就是有很深深的意思。佛陀这个说法的话呢，他根
根据不同分散的根基呢，就是宣说了这个佛法，就是有时候就是在这个天人面前说法，有时候就是龙王面前说法，有时候呢就是可能在人类当中也是是以各种不同的这个众生面前说法。所以说呢，就是他这里仪式啊，就是在仪式的话呢，就是每个众生的这个世界概念都是不相同的，包括我们现在那个比如说这个地球的这个时间跟月球的时间，还有这个各种不同的星球的时间也是是不相同的啊。从科学的说法来讲，以前爱因斯坦说过，就是时间和空间是错觉的，当时是很多人们都并不是特别的这种感觉的，但现在呢，就是确实没有一个确定的。我们经常也是，包括我们在这个讲课的时间给大家讲的时候，什么这个北京时间什么什么什么，就是就也会讲。那么就是在外面的话呢，就是什么这个太平洋时间呐、山地时间呐、东部时间呐、中部时间呐，就还有什么这个有大西洋时间有没有？凡是有很多不同的这个时间呢，就所以。每一个时辰的这个位置的话呢，就是也是是不同的。因此，在我们的一个地方，可能说是我们今天在这里就是啊十二点什么中午什么什么，但是这里是这样的，但在别的地方的话呢，完全不是。包括我们今天讲课的时候呢，就是有些是这个晚上，有些是白天，有些是下午，有些是这个上午，这样的一个时间的话，那就是所谓的意识呢，就是也是一个非常这个好的一个词啊，就是它这里面有个很微妙的这个意义。Morning. So although this is short, but this is actually quite subtle and wonderful word to use. Okay, maybe we should teach. I should teach a little more, otherwise.然后佛在那个就这个是实践了，就是然后当时这个佛陀释迦牟尼佛在那个这个毗耶利啊，就是这个阎安罗素园，就是这个毗耶利呢就我们现在的这个光岩城杨巴建啊，就是光岩城，就是以前是它是一个就是安罗素女啊，就是安罗素女安罗素女是那个苏波频婆娑罗王，就是他的一个王妃，他是在说是那个安罗素里面这个降生的，就是所以光远城的这个这个光远城就是光远城呢以前是一个印度非常大的这个六大城市之一啊，就是现在的话呢好像那个就没有特别多的没有特别多的房子啊，就是以前我们去的时候好像就是当时一个下午的时候去了，就是有阿难尊者的一塔，就是有一个图片，就光焰城的，就是那个，就好像当时是觉得是，就是那个地方并不是很大的，但历史上看的话呢，就是实际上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地方啊，就是非常好的地方。释迦牟尼佛在那里，包括这个药师经呢，就是还有其他的有一些经典，就是密法方面的，就是有些呢，就是也是在光焰城，就是那里讲的，就是应该这个我们。去年讲的药师经也是当时说是他那个眷属呢，就是也是什么八千个比丘啊，就是36000个菩萨是吧，就是这样的。然后这个阎罗树呢，就阎罗树就是我们是这个旁边那个是阿育王那个阿育王的And 36,000 bodhisattvas. So this is Vishali. The pole over here on this picture is Anlosu. Anlosu is our mango, right? Mango树就是. Is King Ayuda's mango pole. Amarpali. Mango, 就是 mango 是那个. Amarpali is mango, mango tree. Why? 想吃吗？外成熟，内没有成熟；内成熟，外没有成熟。You're laughing because you wanted to have some mangoes now. 经书里面不是讲的吗 ？In the letter to the king, where it says that there are four different types of mangoes that他们好像现在很多什么吃的喝的全部都是芒果。中国农民的那个什么土豆一样的，就是什么都用那个来说，就说是。在行有书里面也是讲到很多芒果的比喻嘛，就修行人也是经常用这个，然后
到了印度的时候也也感觉到他们对这个芒果、啊、就是也很重视的，很多人都特别喜欢的。This is a very popular fruit back then. 这个树眼是当时是那个安禄素女呢，就是给那个供养释迦牟尼佛做金舍的。那么这里呢，就是当时有就八千个啊，就八千个比丘，还有这个三万啊二千个菩萨啊，就是。And at that time, there were with a great assembly of 32,000 bodhisattvas and 8,000 bhikshus. Okay, maybe we should stop here, and later on it talks about the merit of bodhisattvas. 挺好，大家好好的回想，对吧？ Let's all dedicate the merit.专辑呢，不然我要给大家看一看，不然看了很多人。I would like to show everyone. 拉着专辑呢，没有看到，是不是？ Because usually whenever I use it, 就是要 people don't see this picture, isn't it? So I should show everyone. Are you having your prayer wheels in your hands now? 你们把专辑呢先举一下，看。Can you hold up your prayer wheels?好，没有专辑的举手。Raise up your hand if you don't have one. 怎么你不是去年一直在听课，怎么还没有专辑 ？How come last year you've been listening to class and you don't have a prayer wheel till now？ 好吧，可以，但是 All right. 下一次 ，Maybe next time. 大家尽量拉的啊。Okay, try our best at least.